近日，辽宁大连瓦房店市一个食杂店发生了火灾，并发生液化气的泄漏。为了防止发生爆炸，消防队员被迫徒手夺冠。接到报警后，当地消防出动2辆消防车和12名救援人员赶到现场。当时火焰已经冲破屋顶，卷起4、5米高，有扩大蔓延的趋势，并有液化气泄漏。下车之后，据群众反映说，里面有煤罐，已经发生了爆炸一个，里面还有一个。经过全力搜索，消防员在食杂店屋内墙脚下发现一个液化气罐已经开始喷火，同时还被周边火焰烘烤着，随时有爆炸的危险。就在此时，消防员刘周冲进火场，双手抱起已经烧得发黑的液化气罐冲了出来，将液化气罐放在无人居住的民房旁的空旷地带之后，其他队员用水枪对罐体进行降温，直至液化气罐上的火焰熄灭。经过紧张扑救，1小时后大火被彻底扑灭，没有发生人员伤亡。当时我心里头，也没有想那么多。当时就是尽快的把这个煤气罐转移到安全的地带。我只是一名普普通通的消防员，只是我做的我该做的一些职责和使命。